要是滥用药物的问题，现在很大的一流院所还有包括一般的医美诊所常常用在抽脂或者是手术的麻醉针剂丙唑酚。好，看到这外观呢，就是罐状物里面会装着白色液体，所以呢就直接被称为是牛奶针了，但是常常被拿来滥用，包括医美诊所的人员会私自把它给偷走。现在看到这个案例，就是一名麻醉师，女性的麻醉师，自己混合施打的牛奶针，结果被发现暴毙在家中，这个针剂还插在自己的身上呢。食药署就统计，过去五年以来，全台有超过300人因为牛奶针而死亡。药剂瓶内乳白色的液体就是俗称牛奶针的丙唑酚，在医院主要是当麻醉剂使用，一般的医美诊所也可见，因为效果良好，3到5秒就可让人睡着，常用在拉皮、抽脂，甚至是割双眼皮、隆鼻等手术。不过牛奶针遭到滥用的情形确实层出不穷，有时候诊所或是医院的管制不当，被医护人员偷走然后去给他的朋友，这样可能毒瘾的人吧，或者是想要睡觉或是有睡眠不好的，因为这个岛很好睡啊。2013年，美女麻醉师被发现半裸手握针筒暴毙在家中，就是因为混合施打了牛奶针。根据法务部统计，99年到103年间，解剖的死亡案例和牛奶针相关的就有17件，因为施打过后会导致心跳减缓、呼吸终止。一般的人不知道打下去昏迷了，他以为他睡着了，其实他可能呼吸、心跳，甚至于他已经需要人工呼吸器来辅助，但是他没有。很可能就会造成他死亡。滥用牛奶针后果不堪设想，行政院已经在去年3月26号将丙唑酚列为4级管制药品，同年8月也公告为4级毒品，以免遭到偷渡。另外也提醒民众千万别滥用药物拿自己性命开玩笑。记者陈一凡、林玉玲台北报道。